真正让你发胖的不是碳水，也不是糖油混合物，是量，是你每天的总摄入太多了，已经远远的大于你的消耗了。减肥并不是什么都不能吃，而是什么都需要你控制量去吃，也就是说什么都可以吃。经过我3、4年的减脂和保持经验来看，瘦子们是吃2口就会停，或者是我这一餐吃很多，但是我下一餐我一定会控制，我会收嘴。那天生瘦的人可能他就是吃2口就饱了，或者是人家就是吃很多，可能也没有你那一餐多。你觉得人家吃很多，是因为你看着人家太瘦了吃这么多好像不应该呀。胖子和瘦子的区别就在这儿，胖子们就是吃饱了还能再吃2口，你想想看，瘦子是吃2口就饱了，胖子是正好相反，吃饱了还能吃2口。就这种情况，咱不胖谁胖？昨天我分享的视频里面，就是我早上吃面包吃吐司然后也是控量，然后中午的时候我为了想吃那个黑芝麻丸子，然后我中午饭又没吃，因为我想多吃黑芝麻丸子，所以我就把那些热量余给黑芝麻丸子了。那有的姐妹会说，吃这么少啊？但是姐妹，你得看那个食物的属性和它的营养密度黑芝麻丸子营养密度还是蛮高的，一般一天吃个2、3颗就可以了。我吃了整整1袋。也就是说，如果你减脂也好，或者保持身材也好，你得学着控量。如果你饮食不控量的话，你怎么可能保持得住？你怎么可能减得了肥？对不对？用微波炉加热了一下，好快，2分钟、3分钟吧。煮的就不会有这么筋道，或者是打到鸡蛋里撕成小碎碎，打到鸡蛋里也可以。这么吃我还是很喜欢的。我这一餐呢都是控着量来的，所以说饭前喝不喝水无所谓了。那些吃饭不好控量的，需要你饭前喝上1大杯水，能让你少摄入一些。剩下这些慢慢喝掉吧。好了，姐妹，这个视频就到这儿吧。剩下的呢给孩子爸爸吧，因为孩子已经吃过1个了，他吃了1整个，这一小块给孩子爸比。好了，姐妹这视频到这儿。如果有姐妹想要跟妈妈探讨一些关于减肉肉的一些小经验或啥的，可以私信我我是有问必答，绝对不藏着掖着好啦，咱们下视频再见喽，拜拜。瘦了30期斤后才知道的减肥大实话，明白了吗？